分享一个业界不能说的秘密，我们出去施工不是怕工程困难，而是怕工具被赶走。后面最多就是 Makita 18V 跟米沃奇。我自己爱玩的部分是木田40V，我发现它出的一些周边有比较少。那这样一个冷门的品牌 Hikoki 出去工地不容易被拿错，因为形状跟颜色的部分，其实远远看到就知道你别给我拿走。高电压低电流，这不会用的比较久。体质机就是 36V 的，它的声音非常绵密。产地的部分看不清楚，或许是日本，又或许是中国。它这个箱体原本里面是一个3机组，好像在2万块左右，有3颗电池，1个充电器，然后主要是有一个起子机，免出力的锤钻，好像贴了2000块左右，换了这个无刷的36V 的砂轮机，给大家听听看声音。说实话，跟木田40V也差不多，最新的无刷免出力的锤钻。其实这整组工具啊，我是为了集成器才买，我觉得它这个绿色的透明度设计得非常帅。施工完放在这边，颜色啊不容易被拿错，然后它这个吸尘器透明的地方我又很喜欢，工作的场合辨识度又蛮高的。Hikoki 虽然冷门，但是造型不错。这只是跟着我已经3、4年的木田40V免出力，当然这2只，一只40V，一只36V。木田40V还是比较强的，因为我有查过它EPA集成，就是集成界的比较高阶的东西。去的时候，老板就给我很多的特价，我顺便买了一个它的落地灯，这个也不错，它就是我们小型的锯台，有没有？再来这个部分是他们的冰箱，反正都去到现场了，他就好像算一个价格给我就一起买。等我开箱以后再跟大家说好不好用。这个音响如果有人要，我便宜卖，因为我工作对音乐比较没有需求。你跟我一样，如果有偶尔会跑大型工地，怕人家拿错你的工具，或许Hikoki你也可以去比较玩乐。